哦，那我就开始说吧。今天不聊太多的，因为今天的重点就是明天经济重开。然后，结果今天德州的病毒死亡案例达到了单日最高，所以这是一个不知道是好还是坏的现象。赵然你好。哦，那我就继续说。今天是4月30号，明天5月1号，也就是德州重开经济的第一天。今天的确诊病例，全德州的确诊病例是28087人，死亡病例达到了782例，住院病例是1686例，全德州一共有209个郡出现感染人数，一共有33万300人接受了 COVID-19 的测试。文法你好，我们先说一下这几天比较火的那名沙龙店老板，他叫做雪莱路德 （Shelley Luther），他呢，我大概说一下给还不知道这个事情前因后果的朋友说一下情况，简单介绍一下，就是他选择在上一周，不顾这个居家令的要求，而连续开业2天，然后他在达拉斯，然后达拉斯的，就是这些官方机构。好像是法庭、法院又给他发传票，然后他就直接把传票撕掉了，然后说，然后还又给他开了一个1000美金的罚单，然后他也说我不会去付这个钱，然后呢，今天他说我宁可入狱，也不愿意按照达拉斯当地的居家令而关闭沙龙店，好吧，反正他就是不愿意。在站在他的角度上来说，他已经没钱了，然后他还要付房租，他还要付店面的租金，所以他不得不站出来工作，这是他活下去的一个，唯一的方法吧。但是呢，站在比较可以说是大众的角度，就是你这样做会使得感染人数激增。这不是一个就是 social distancing 的好的现象，然后你也违反了这个居家令，但是他呢，雪莱路德他现在就成为了一个，有一个运动叫做 open the Texas，好像叫这个，反正翻译成中文就是打开德州的这个运动，他成了这个运动的领军人物。尽管他收到了1000美金的罚单，以及当地官员的禁止营业令，但他仍然保持他自己在达拉斯的沙龙店开放。然后呢，达拉斯市在法律文件中指责，对，饿死还是病死自己挑。达拉斯市在法律文件中指责他的做法将对当地人造成无法弥补的伤害，并且含有继续传播致命 COVID-19 病毒的巨大风险，就是说他这个做法。但是呢，雪莱撕了法庭文件，在他店外的支持者的欢呼声中承认我很有可能会被捕。他说我会尽一切努力使沙龙店保持营业，因为我不会停业。然后呢，据当地的电视台称，雪莱表示说，如果他们逮捕了我，我会有一个人来维持商业的运营，因为这是我们维持商店营业的权利，这是妇女为家庭赚取收入，这是我们的权利。然后他并且指责达拉斯郡的法官克莱詹金斯，说他通过强迫封锁来滥用职权，然后雪莱还对记者说：“你们要遵循科学，科学才是让德州重返，德州和德州人重返工作的唯一途径。”然后他就提到了科学嘛，那明天就是经济重开，那今天呢？
德州新冠病毒死亡人数创下单日最高峰，它在今天一天内增长了50例。然后晚一些时候，达拉斯郡又报告增加了5人的死亡，使得当地的死亡总人数达到104人。那由于德州与个别郡县报告冠状病毒数据的时间之内存在差异，所以该州的数据可能并未包括所有郡县的最新病例数。再继续说一下这个詹金斯，他在一份声明中说，今天我们看到的这个病例的增加是因为 CDC 他更改了政策，CDC 允许杂货店和大型商店的员工接受 COVID-19 的检测。然后詹金斯还督促人们减少不必要的购物旅行，然后并且要在这种情况恶劣的，就是在这种恶劣的情况下避免人群拥挤。文法说，客人自己选择去不去光顾，政府应该支持，州长不支持。政府应该支持，州长不支持，这个是什么？然后呢，今天很多新闻报道就是在围绕这个死亡病例创高峰，然后明天又要经济重开，然后到底要不要开的这一个话题在讨论。那我就简单翻了一些报道吧，我觉得他们说的还比较中肯。政府支持复工，没有，是州长支持。州长说，我的命令代替所有地方郡县的命令，因为奥斯汀的居家令是5月8号到期，休斯顿和达拉斯都是在5月份，有的到5月15号。但是呢，德州州长给的居家令是4月30号到期，然后他就说我的命令就是 cover 掉，就是意思就是说你们的已经都不算数了，按照我的命令来，因为我是州长。所以他所以他的权力大一级，所以他的行政命令意思就是我昨天还是前天的那个直播，就是各地政府的胳膊扭不过州长的大腿呀。然后呢，我就把这篇文章稍微读一下，然后让大家给大家一些看法吧。那就是说，德州面临重创的经济正在缓慢的复苏，但是呢，现在大家就是很多的德州人，一方面是有这些被压抑已久的需求和渴望，想要出去，想要去吃饭，想要去 social， 想要去跟大家一起见面去玩什么的。但是另一方面呢，人们心里对病毒也又有这个警惕存在。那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说，在面临重开经济的时候，德州是要顾好两个方面，是经济问题和公共卫生问题。然后这个文章就说，这是病毒大流行导致的双生花。因为在过去的6周，他说其实有许多德州人渴望重开经济，重新上班，因为过去的6周，全德州有超过150万人申请失业。但是由于经济问题和公共卫生问题，即使人们被允许返回一些你自己喜欢的餐馆和商店去消费呢，这个公共卫生组织还是希望消费者能尽量留在家中。德克萨斯州记录下新的冠状病毒是50例，单日增长50例，这是自大流行以来最高的一天的死亡记录。该州也就是德州周四还报告了1033例新的病例，是自该州开始报告冠状病毒数例以来的第3高增幅。德州工农大学梅斯商学院零售研究中心主任斯科特·本尼迪克特
Benedict，那不就是那个谁，卷福的 last name 吗？他表示说，尽管人们普遍认为，就是想要渴望回归常态，但消费者仍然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像往常一样恢复正常的生活。还有一个受采访的是这个女士，她没有说是哪里人，可能就是一普通人。她的名字叫做德拉富恩特。她说，自1月中以来，哇，她就一直与家人一起保持与社会的隔离。她说，任何进来的钱，无论是刺激法案的支票，还是她未婚夫的失业救济金，都用于了支付账单。完全没有把钱花在娱乐上面。然后她说，她也不打算回到餐馆或者零售店去消费。然后德拉富恩特就说，关于这个病毒，我们只是听到它的传播方式，直到14天之后才真正知道它是以什么方式来传播的。就是意思就是说它有14天的滞留期，这确实让我感到害怕，然后感到内心深处又很恐惧，然后恐惧是阻止我外出的一个原因。但是作为父母，我并不想把这个害怕表现得那么明显。然后他就说，这个德拉富恩特就继续说，在研制出疫苗之前，他包括让回到公共场所都会让他觉得不舒服。这是算是一个普通的德州人的一个对于经济重开的看法吧。关于州长对允许更多企业开业，这个评价呢是褒贬不一的。有一些公共卫生专家称赞雅培州长分阶段重新开放经济，而不是让所有事务一次全部开放。但是有另外一些卫生官员表示说，现在放松与社会隔离的预防措施还为时过早。有这样的一个民意调查，它是德克萨斯大学论坛报的做的一个民意调查，德克萨斯州2/3的登记选民同意雅培，也就是州长和几名当地官员的决定，终止不必要的商业活动，除基本活动以外，超过3/4的选民支持居家令。这项调查是在4月10日到19日进行的。是发生在州长宣布或者透露任何有关重开经济的计划之前，所以在这个投票发生的时候，州长还没有透露任何关于他决定要重开德州经济。那尽管如此呢，州长本党中的一些人，他是 Democrat 还是他应该是 Republican？对，他这本党中的一些人还是希望他们加快重新开放德州的商业的进程。根据最近的民意调查表示，他德州州长也就是 Greg Abbott，他在病毒大流行中的政治地位仍然牢固。该调查发现，德克萨斯州56%的选民赞成他对冠状病毒的反应，而29%的人反对。哇，大神来了！戴口罩啊，现在很多就是当地的超市所有的员工口罩都是他们要自备的，公司是不给的，好像只有 HEB 这个grocery store 怎么？不能说是杂货店，连锁的这个超市，对，他们是给员工提供的。那之前这名叫做雪莱路德的女士，她不是说，让大家遵循科学吗？然后，今天还看到另外一位来自 Fort Worth，也就是在达拉斯旁边的卫星城市的一个牧师，他是黑人牧师，他今天就说，让科学引领，而不是让来自白宫的小说来引领。
我看一下哈，blah blah blah，塔兰特县 Tarrant，对，这个就是Tarrant County 就是Fort Worth 所在的郡，塔兰特郡专员，他的名字叫做罗伊·布鲁克斯，和一群以信仰和领袖社区领袖联合组成的名义聚集在一起的Fort Worth 黑人牧师表示，不幸的是，追求美元或者是追求金钱已经超出追求人民的健康。也就是说，他的意思就是说，那个大家现在更看重钱，而不是更看重命。这名教堂牧师他叫做威廉·格林，他这个教堂叫做橄榄山浸信会。浸信会的意思就是你在受洗的时候，你整个人是要被摁在水池里面的。所以他的受洗方式有很多种，然后根据受洗方式的不同，怎么讲呢？就是他们起自己教会的名字也自己教堂的名字也不一样。那这个格雷牧师就说，州长的命令是，关于这些允许企业和机构在周五开始试营业还为时过早，这不符合塔兰特郡居民的最大利益。牧师还说，州长的计划也不符合，牧师所代表的 Fort Worth 地区会众的人民的最大利益。就是说，州长你说的话不代表我们的利益，然后就是说这个，州长他要怎么样重开经济，这个我们都已经强调过很多次了。尽管州长说他的行政命令取代了通常比他更严格的地方命令，有效的迫使 Fort Worth 市和塔兰特郡效仿。然后，这个格林牧师就说：“由于您做出的这一决定，会导致多少人丧生，又会导致多少人遭受痛苦和悲伤。”这就是格林牧师问州长的话。然后他们开的这个发布会是在他们这个教堂后面的停车场开的。然后，这个新闻附了一张图，就是大家都戴着口罩，然后都站得比较远。然后呢，格林牧师继续说，重新开放是在国家和塔兰特郡医疗保健专家建议下进行的，让我们以科学的事实为主导，而不是以白宫的虚构故事为主导，除非有疫苗或治疗方法，否则我们必须用常识来判断这一切。格林牧师敦促人们继续使用迄今为止最有效的方法——社会隔离，并鼓励他们留在家中，除非你是有必要离开家，就除非你不得已，你都最好留在家里面。然后格林牧师就说，牧师负有确保人们安全的道德责任。然后他还继续鼓励数周前许多教堂实行的电子礼拜活动。然后这个布鲁克斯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这个塔兰特郡的专员。布鲁克斯说他同意现在不是放松，居家令政策的时候。他知道州长面临的压力，这也许导致了他所做的决定，就是重开经济的这一决定。但是布鲁克斯说，但是仅仅因为州长说没有关系，这并不意味着整这个社区需要放弃常识，而做一些与我们最大利益无关的事情。也就是说，州长在大家眼里看来，好像他的权力很大，他所制定的行政命令可以，swipe 掉所有的这些地方政府的权力，但是，他并不意味着他能代表人民。人类所知的每种疾病病理有，在有色人种这下面，因为他们是一个黑人牧师，所以他们现在就在说这些关于，青苹果你好，关于这个
病毒对于有色人种的危害。他说，人类所知的每种疾病病学原理，在有色人种中所占有的比例，要比在整个社区中高很多。许多卫生专员还警告说，5月1日重启经济可能为时过早，因为科学家几乎从来不会使用“不可避免”这个词。但是据报道呢，这个词是美国国家过敏和传染病研究所所长是谁呢？就是 Fauci，Anthony Fauci，他所用的。他是在预测2020年底美国发生第二波呼吸道感染、冠状病毒和流感时，Fauci 用了"不可避免"这个词儿，意思也就是说，冠状病毒第二波是不可避免的。我的妈呀！所以，这是我今天看到的几个，我觉得可以拿来跟大家，分享一下的新闻吧。就是，虽然州长可能对于，尤其是对于中国人来说，哦，你是当官的，我们是平民，我们要听你的。但 no，你在美国不是这样子。州长说什么，那只是代表他所在的位置和他所代表的这些利益集团、利益阶层，而老百姓所代表的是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我们所要面对的事情，他不一定，州长不一定，州长是没有权利可以代表人民的，但是人民你可以对州长说，我不同意你的做法，我觉得你的这个决定是很愚蠢的，啊。我不知道这样说大家能不能听明白一丢丢。也就是说，不要畏惧强权，而要根据你自己自身的情况来判断你应该做什么，不要听风就是雨。州长要听人民的声音，是的。那行，我今天就先说这么多。我看你们都在打字，我再等一下下。人民可以表达自己的想法，是的。好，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儿。明天我可能还要去喝酒，所以明天可能没有疫情更新。后天我们周例会。然后这次应该是在 Niki 不寒而栗的频道，所以希望大家到时候去收听啦。再见。